当巅峰齐秦遇上巅峰陈百强，一人一首代表作，伴奏突然消失后清唱，你觉得谁的唱功更胜一筹？第一首齐秦《外面的世界》。你离开我，去远方流浪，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外面的世界很无奈。当你觉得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我会在这里衷心的祝福你。第二首陈百強《偏偏喜歡你》。為何我心分秒想着過去，為何你一點都不記起，情義已失去，恩愛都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你？情義已失去，恩愛都失去，我卻為何偏偏喜歡